当我们遇到需要对应用程序进行分布式追踪的需求时，通常需要对代码进行改动，这无疑会增加开发的复杂性和工作量，特别是对于 Go 等编译型语言，无需代码改动的自动化工具更是少之又少。同时，我们还需要将收集到的数据与现有的观察工具进行整合，这也是一项繁琐的工作。今天要给大家推荐一个 GitHub 开源项目 Odigos， 该项目在 GitHub 有超过 1.9K star。用一句话介绍该项目就是 Distributed tracing without code changes. Instantly monitor any application using OpenTelemetry and ABAP. Odigos 是一个能够无需改动代码就能为任何应用程序生成分布式追踪的工具。它支持 Java、Python.NET Node.js 和 Go 等语言编写的应用程序。Odigos 通过独特的利用 ABAP 来解决编译型语言如 Go 的自动化工具缺乏的问题。此外， Odigos 可以将数据生成为 OpenTelemetry 格式，与任何支持 AutoF 的监控报表工具一起使用。Odigos 还能根据观察数据量自动调整 OpenTelemetry 收集器的规模，并通过方便的 Web UI 管理和配置收集器。后续是部分 Odigos 的使用页面： 1. 支持任意语言编写的服务； 2. 监控数据支撑多达17种目标元； 3. 数据收集器配置。安装 Odigos 非常简单，只需下载命令行工具并运行以上命令。安装过程不到5分钟，无需进行任何代码更改。使用 Odigos UI 命令即可查看 Odigos 的 Web UI， 默认的访问地址如上。Odigos 支持的目标包括 New Relic、Datadog、Grafana Cloud、Honeycomb 等知名的托管服务，以及 Prometheus、Tempo、Loki、Jaeger 等开源服务。这使得 Odigos 可以适应各种不同的使用场景。如果你在寻找一个无需改动代码就能进行分布式追踪的工具， Odigos 无疑是一个值得尝试的选择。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更多项目详情请查看简介或评论区链接，关注我们，一起探索有意思的开源项目。